哎呀，哎呀，一姐啊，好棒啊！发球 S 哎 ，Let's go，Impossible 一个。哎呀！没事，师傅，再来。大小球。是耶！哎呦，借力指力，借炫使炫。好稳啊，英姐。哇，这个背好帅哦！这个 Carob 10号 Carob 10号的发球，哎呦，好转！哎呀，感觉会熬不？英姐加油！也加油！这飒爽的英姿的背影，殷师傅，要不要回眸一下？回眸笑一个，跟观众打声招呼。我们在1分50秒之后，英姐的一个回眸。英姐来看着镜头，耶！来发球摔一颗，给你特写。好球呢，很厉害耶！英姐，你不要一直靠队友好不好？英姐，你在靠队友哎。他看着镜头暧昧的一笑。哎呀，这次不靠队友，靠自己呢。帅哥英姐。哇，这个反手不能称赞，没有蹲，好好说没有蹲。来了，武大阿格西，哎呦，很稳，哦，阿伟很稳，不敢出力，不敢出力，拿阿格西5盖，可是不出力。OK， 我靠，硬赛！我操，这个是什么力量？这一定是氪金的力量。这才是我认识的阿伟。哎呀，用切的，可以。喂，而且就是在旁边看就可以了。有没有？而且找机会，找不到机会，就看着看着就分数就进来了。哦，这个发球很犀利嘞，拿这个凹凸不平的板子也这样子也打得起来。哇，被揍了！哦，你打错球嘞，去打羽毛球啦！哦，去打羽毛球啦！哦，他炸了！好了，今天直播到此结束，提早关直播。哎呦，看，肯定不是他手腕好，是阿格西的力量。哎呦，这个这么转哦，阿格西的力量。妹妹你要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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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收放自如的阿伟，其实阿伟比想象中打得好，太扯了。对啊，抽着爆他，在那边收。在中间会。干，你买一个阿格西在那边抽，不抽在干嘛？哎，哇塞，玩弄紫云。其实阿伟我觉得打得蛮好的。
要不是到处打分，你看人都来了，怎样？没有，说你打得烂，我刚听说打得好。听错了。不要不愿意身上好不好？你看，这个才是节奏嘛，这才是打皮克球的节奏啊！有没有？你们刚刚打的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对啊，我刚才打的是什么？对面抽我人。